过海其实也不难，因为龙王有大船啊。这个老龙王啊，最爱让人才脑筋急转弯了。脑筋急转弯，龙王，我也有三个问题，你来猜一猜如何呀？我出三道题，龙王来猜，答对了我心服口服，可是答不对龙王要借我一样东西。以我纵横脑筋急转弯借几百年，还怕你这个小鬼不成？出发。我亲爱的神武船，我的定海神针。画一只小兔子吧。哦，你好歹也是当年天庭御用的画师的笔呀、啊！拜托，大哥，虽说你画什么都和真的一样，但是毕竟不是真的吧？我都把变形药水给你了，你让兔子动起来好不好？让花动起来这么难呢？到底动画要怎么才能做出来呀、啊？是宝贝数字密电码发出的声音，速到花果山集合。这么突然，一定有什么重要的情况。别闹别闹，我正看毛毛王的密电呢。你干什么？花动起来了，太棒了，我爱死你了。宝贝加宝贝果然能制造出更强大的东西，不能再做实验了，要去花果山和他们会合喽。你不能再输了，再输他就把咱们的宝贝全都赢走了。没想到这个女孩子还真有两下。老爸加油啊，老爸加油，那我们要赢了。我要是输了都是你的了。让你们嘲笑女孩活该，看你们还敢说女孩没力气。这么着急，好吧，去瞧瞧发生什么事情了。不许把隐身衣藏起来，老实交出来。哈哈，去找毛毛王喽。我看你还往哪儿跑。求你饶了我吧，我真的没有了。别浪费时间了，把宝贝交出来。我真没宝贝了，我的全部家当都给你了，真的一件都不剩了。你一来我就破产了，这次真的是一件宝贝都没有了。小霞，放我一条生路吧。哼，我的宝贝探测仪上一直显示你身上还有一件宝贝没有交出来，交出宝贝，它不属于你。你说的是这个吧？这可是我在路边捡的。这些小妖怪胆子也太小。原来是太白金星爷爷的自动牙套了，怪不得他一直闪。这么着急，一定出事了，真是个笨蛋。嗨，你出来吧，我不是来抢你的宝贝的，我不会伤害你的。你再靠近，我就把你吃掉。我知道你不会的，而且你现在受伤了，我有办法帮你，你相信我。你真的不会伤害我？不会的，我向玉帝和我的嫦娥老师发誓，我不会伤害你的。你说你能帮我？对。你要干什么？放心，这是可以帮你的宝贝，你不要担心了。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，旧的去了，新的便来。嘿。谢谢你，你太厉害了。我没骗你吧？这个宝贝送给你，它能变成各种兵器，其实我根本用不上，我的腿就是被它划伤的，给你我很放心。谢谢你，我的任务和工作就是收集这些宝贝，谢谢你。我的同伴有急事召唤我，我要走了。好吧，祝你一路顺风。他就这样把宝贝送给你了。每取回一个宝贝，我几乎都要累崩溃了。你却经常收到妖怪们的礼物，他们主动把宝贝送给你，太不可思议了。就是这个时候，我收到毛毛王的消息。你们说他召集我们在这儿，他自己怎么还没到啊？我知道他肯定是在耍我们，他和他师父一样滑头，还有他那个破烂金箍棒，给我都不要。
你才是破烂呢！不服气就比试一下，谁怕谁呀、啊？哎，你们怎么总是见面就吵啊？大家好久不见了，不要一见面就吵架，好不好？我们很担心你们，到底发生什么了？你们怎么都湿淋淋的？问他，还不是因为你？我是谁一个劲吹牛说自己是当年的定海神针？要不是你老嘲笑我，我能变回原样吗？所以我们的船就被你戳了个大窟窿。啊，行吧，你们把自己的船给搞沉了，都是他的错。真是服了你们了，为什么每次见你们，你们都是倒霉的时候，不是被毒龙咬了，就是被金银角围攻了。这次倒好，还把自己的船给毁了。啊，那是什么？汪！嘿，狗！又有情况了，毛毛王，你真是灾星啊！等等，他好像是……毛毛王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是星日马奔奔，大家不要紧张，他是我的朋友。你怎么成这样了？刚才不小心掉进陷阱，要不是我跑得快，差点被烤焦了。陷阱？一会儿再说这个。你怎么来这儿了？你不是在朱紫国吗？说来话长了，我这次来是为了调查一件事情。这里好像被坏人占领了。占领？谁敢在孙悟空的地盘作怪？他就是你的雇主。嘿，不许你侮辱我的雇主，我是正义者的骑士。是真的，我告诉你，以后不要再为坏人工作了。我听到了羽绒王的计划，他不但要占领这里，还要搞破坏。你只是听他的命令吧？难道你从来就没有感觉到他是坏人吗？虽然他平时都阴沉沉的，但是他是我的雇主，骑士是忠诚的使者。他在抢天上的宝贝，他的鞋还有那些厉害的武器都是天宫的。而且你不觉得他深夜让你们送货很可疑吗？这倒是，他还让我小心不要被其他人发现，看来我真的是在给坏人打工。最重要的是，骑士是正义的化身，正义的骑士不会给坏人打工。你说的对，我不会再糊涂下去。这样就对了，美美非常牵挂你，她说想让她心中的骑士到她身边做王宫骑士，当正义的使者。她真这么说了？可我已经不是正义的化身了。现在去找美美吧。你在我和美美心中永远都是正义的骑士。她会原谅我吗？美美一定会原谅你的，而且以前你又不知道自己在为坏人工作，我们相信你。朋友，你不用再自责了，只要我们不再做错误的事情，就是正义的。谢谢你们，我懂了。笨笨，说服你可真累啊。我要开始自己的新生活，不再为坏人工作。我要回到朱紫国应聘王宫骑士，保护百姓和公主的安全。这就对了。这个万里流星靴我也不要了，骑士要脚踏实地，一步一步回到美美公主身边。好吧，你知道怎么去水帘洞吗？差点忘了，你们沿着山路一直走就到了，但是你们一定要小心了，后面的路上有个厉害的家伙，他是羽绒王的保镖，这个人金木水火土什么法术都会用，是个很可怕的人。我要走了，祝你们好运，我在朱紫国等你们胜利归来。再见。前面就是羽绒王的地盘了，我们谁先上？胆小鬼，看我的。我们也走吧。哦，这么多人，我不怕。怎么都不听我的作战计划呀？好了，毛毛王，大家对自己在仙界的修行都充满自信，我们也走吧。哦。现在到底在哪？想起你。